感谢以下粉丝的点赞和赞赏，非常感谢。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局不公平的小快递啊！这一局小快递呢，我们玩一下由你改的这个位置。有些粉丝说想看我玩这个位置，对吧？这个位置呢，一出来送了个间谍，送了个高科技，可以偷高科技直接照由你改啊。所以说我们这个位置呢，最好呢是不要出去打了，因为你出去打你也没什么坦克。那个城隍社家里开局送的重工有很多坦克，对吧？我们这个位置呢就是狗在家里，利用这个游历改的防守，然后我们出一个矿场啊。这个游历改的等一下造出来，因为游历改呀只能造一个，你提前造出来呢你就造不了两个啊。所以说我们要等复制中心，等复制中心出来了以后呢，就再造游历改就可以造两个了。哎，先造个核电厂，然后造个重工，对吧？油力改造的一半，先出复制中心啊，先出复制中心造油力改，然后再出几个防空炮。我们这个位置呢，得防守空军和海军啊。家里造满防空，然后你看城隍社，城隍社开始打这个蓝色的，对吧？蓝色的那个油里呢，好像被整死了，他用牛车冲进来把那个油里干掉了，然后再用坦克打基地。所以说这个位置前面呢也打不起来，只能狗在家里。哎，复制中心一出来我们就造复制中心，然后两个大哥大，对吧？两个大哥大先设个路径，哎，然后在这里也设个路径，这样呢只要有兵种一靠近我呀，他就会被我的游历改给控了。然后下面的小红呢再用飞机疯狂的炸那个蛋蛋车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飞机位置呢我们下一期视频玩一下这个位置啊。然后出个重工，然后控制牛踩一下矿。所以说在这里该怎么玩呢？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就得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海军。这个地方得多出点海军啊，就不要用坦克出去打，先造防空，造四个防空，然后在家里造个十来个坦克，就把这个钱啊全部留着去造海军，再出几个油里，对吧？我们家里有油里改，然后再造几个油里，防止哪样等一下别人呢冲进来了，我这个大哥大死掉了，我还有油里啊，油里全部藏在建筑后面，锅盖后面藏个油里，重工后面藏个油里，高科技后面藏个油里，然后基地车后面也藏个油里啊，这样他们就算把我的油里改整死了，冲进来我里面还有那个小光头油里，对吧？然后再造几个防空船，现在我们就准备要去打人家了啊，坦克出不了门，我就造海军。然后你看这边核弹升空了，对吧？核弹在炸这个闪电风暴的位置。哦呦，这一个核弹加闪电过来，飞机全部炸完了。然后我们的导弹船一出来，先炸淡蓝色，不要着急去炸红色，因为红色跟那个紫色起了摩擦呀，紫色炸了它。哎，我们先打淡蓝色，然后导弹船过来先炸基地。这个淡蓝色位置油田多啊，它钱多，但是你的防空太少了，对吧？守不住，直接炸掉基地，炸掉基地，然后炸重工，不要让它出防空车。重工炸掉了以后呢，然后再炸它的这个兵营，它出了防空炮，但是没有用，没电厂了，对吧？没有电了，然后把矿场一炸，升了一个一星的导弹船。等一下，这个导弹船看看能不能升个三星啊？哎，炸基地，他把基地收起来，收起来就把他的防空炮跟兵营炸掉。然后这个淡蓝色就没了，你们看下面的紫色出了很多坦克，对吧？出了很多坦克，直接冲过来要打这个小红，因为这个紫色呀用闪电风暴炸的小红，他害怕小红报仇，直接冲过来把他带走。然后呢我们再炸淡蓝色啊，这个小快递呢得罪了别人，一定要斩草除根，不然他就会记恨我。哎，他还有个基地他想打开，对吧？想打开我就用导弹船疯狂的炸他的基地，然后这个淡蓝色就没了啊。淡蓝色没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海军呢调到上面去，不要打这个闪电风暴位置啊，因为打他的话，我这个位置呢就是害怕超级武器，其他的都不怕，就怕超级武器的位置。那个上面的蓝色已经没了啊，就是那个有超时空跟那个铁幕的那个位置已经没了，我们这个位置就怕那个超级武器和那个闪电风暴。然后我们把海军调过来，对吧？这个城隍社一看我要打他赶快出了一个船厂要造章鱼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导弹船呢先炸他的船厂。哎，我有一星的导弹船，看到没有？三个一起炸，不要让他出那个章鱼，一旦出了章鱼我这个导弹船就守不住了。哎，你看他的坦克靠近我就被我那个油力改大哥大给控了，对吧？然后他开始造防空了，船长出不来只能造防空车，但是来不及，我这个导弹船升了一星，然后直接炸重工，再把他这个重工炸掉。
哦哟，他的防攻升了一星的，你看，好像给他守住了。给他守住了以后呢，我就想修一下桥，把这个尤里改派出来，对吧？派一个尤里改出来控他的防空，你看控了一下他的防空，然后他的防空就会打那个被控了的防空，就会吸收了子弹，然后这个导弹船就可以炸进去了，看到没有？直接把他基地一炸，炸了基地以后，然后炸他的核电厂，核电厂一爆，这个建筑全部给炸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三星导弹船相当厉害呀。然后这个城隍社受不了了。受不了了，估计要打到我家里来，所以说我们的尤里改赶快回来，然后造个伊文把桥给他炸断。哎，他想用牛车打我尤里改，我直接炸断桥。所以说这个位置呢，你不要害怕坦克啊，我们有尤里改坐镇，他的坦克进不来，所以说在这个位置呢，就是疯狂的造海军，用海军来打天下，对吧？家里多出点防空车啊，防止那个飞行兵啊飞机进来。然后这边守不住了，守不住了，看看下面。下面的小绿好像被那个小黄用导弹船炸了，对吧？那个小黄造了好多导弹船了，好像造了十几个导弹船。然后这个城隍是没有办法，他打又打不到我，坦克又靠不进我，海军没海军，直接把他带走，带走了以后，然后把海军全部掉到下面来了。现在就得小心这个紫色了，我们要打这个紫色了，对吧？因为紫色现在有闪电风暴加那个核弹，我这个位置比较害怕啊，等一下一个闪电一个核弹炸下来，我家里东西都没了。然后这个紫色还有好多坦克呀，你看紫色造了很多坦克，我们赶快把海军调过来，趁他的闪电风暴还没好，核弹还没好，先把他的核弹炸掉。然后这个小绿也没了，对吧？小绿也没了，黄色也快没了，但是黄色呢，它有很多很多的海军啊，它这个海军呢，我们不要整它，对吧？我估计这个海军呢也会炸这个紫色，接力打力，因为这个紫色打了它呀，你看它这里最起码有十几艘导弹船，我这三艘导弹船呢还炸不死这个紫色，因为紫色家里防空多。等这个小黄过来，对吧？哎，他比较记恨这个紫色，等这个小黄过来，这个十来艘导弹船一起炸，这个小紫的肯定就守不住了。你看他这个防空太少了，他主要还是没有造船厂，他把这个钱呢全部留着去造坦克了。我们都出了这么多海军，他肯定要早一点出个船厂，造几个章鱼，他没有船厂他就守不住了。你看到没有，十几艘导弹船疯狂乱炸，我还有这个三星导弹船，然后这个紫色守不住了，只能把基地车拖走，对吧？因为他在这里会被炸死，他把基地车拖走，然后用坦克保护那个基地。他还有一个闪电风暴啊，那个闪电风暴呢是隐藏的，等一下他补个电厂他就可以用闪电风暴了。然后这个紫色守不住了，对吧？守不住以后呢，我们有余的小船说翻就要翻，准备打这个小黄了，因为小黄的这个海军对我有威胁。然后我们赶快用三星的导弹船炸他的导弹船，注意看啊，三星的导弹船一炸死一片，看到没有？一炮下去炸死了四个导弹船，然后他就想炸我，我们有防空船，然后还有这个章鱼，对吧？哎，用章鱼绑住他的导弹船，这样呢小黄的海军全部没了，全部没了，但是他还有一个船厂，我们先把小黄带走，然后把这个导弹船拍过来啊。这个紫色的基地车跑到上面去，这个小黄还有几个基洛夫，对吧？他那个基洛夫在追那个基地车，哎，直接把他船厂一炸，小黄就没了。小黄没了，这个紫色呢，他一个基地车，我们炸不到啊，那个海军炸不到他，只能把坦克派出去，然后把桥一修，对吧？修好的桥带两个油力给啊，他虽然坦克比我多，然后他有一个电厂，哎呦，他炸我的导弹船，炸我导弹船也没用，我们有油力给。虽然你的坦克比我多，先用油力改射个路径，然后打他的基地，他的基地不能收，对吧？收起来就会被我油力改空了。然后他的坦克过来了，坦克过来了，我们就不着急打他基地，调戏一下他，哎，准备把他坦克给空过来。这油力改相当厉害，你看到没有？他一看我有油力改，要打我油力改，然后油力改往后面走，哎，往后面走，边走边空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油力改相当恶心啊！然后他追着我的油力改打，就是打不死，然后空空空，直接把他坦克全部空完。然后这个紫色就没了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位置啊，就是玩海军啊，玩海军守住空军，这样他们就守不住了，然后再把基地干掉，对吧？干掉基地，打掉电厂，这个小紫就没了。好看这个人开的房间啊，输了叫爸爸，哎呦，这个是相当相当自信，对吧？他说他输了叫爸爸，说明他对他的水平呢非常非常自信啊。然后我们进来看看这个对手有多厉害。
他开这个地图呢，这个地图呢叫做俄罗斯轮盘，这个地图非常非常大，好像呢有几十个油田啊，这个地图反正我记得有很多很多的油田，所以说我们开局呢直接造十个肉人，造十个肉人准备占油田，然后把这个视野全部跑开啊，你看中间有油田对吧，所以说这个地图呢就没必要造牛车了，我感觉可以直接一牛造个七八个重工，而且中间还有彩色矿，他开的初始金额也比较多，初始金额呢三万开局对吧，三万开局呢，所以说我们就没必要造牛，全部留着造坦克。然后我一看呢，这个房主呢起房名叫叔的叫爸爸，当时我以为呢他应该是比较厉害，对自己的水平相当自信，但是我看到他开的这个地图啊跟这个模式，这么有钱，这么有钱的话感觉也没什么技术含量，直接造重工就行了呀，所以说我觉得这个对手呢估计就是起个房名想上一下电视对吧，所以说他说叔的叫爸爸就是想吸引我们进来，那么我们就准备把他带走啊，直接出坦克，然后呢直接造一个重工，造到这边来，造到这边来离他家里近一点啊，然后家里出个防空炮，你看这个地方还有四五个油田，然后终于走到他家了，你看到没有，这个地图很大啊，走到他家以后呢，我发现他造了很多很多的肉人，很多很多的狗跟我一样也是要抢油田，但是你看你这个油田都待在家里都还没有出来，这感觉他这个水平啊非常非常萌萌哒对吧，感觉非常萌萌哒，原来是起个嚣张的房门，水平没什么的，你看他半天才一中，我都已经三中了，然后呢感觉他也没什么实力啊，我们就直接把他带走，本来带走他以后呢我心里想，既然你说输的叫爸爸，等一下打完以后呢看看他会不会叫啊，准备收一个义子对吧，哎，然后放个重工，你看他半天才两个坦克，然后我们直接冲过来打掉间谍卫星，然后再打掉他的高科技，他坦克过来也没有用，守不住了，你说就这个水平还要起个这个房门，不就是想上一下电视吗对吧，然后打完以后呢我准备又进下他房间准备问一下他啊，结果呢他打完一盘他就直接不开房间了。